浩如怀孕吐苦水，朋友竟然这样说。男生就会自以为幽默。我有一个朋友就跟我聊聊天，我就说那我现在都没有工作啦，很无聊啊，希望赶快生完啊可以进会。他就说啊这么惨哦，好啦那我就祝你早产好了。他说那我就祝你生个早产儿，然后反正现在生出来了，保温箱救一救就救活了。